好，另外再来看到这个女子哦，太离谱了，她好像藏有一级毒品海洛因，遭到检举，所以远警去搜索，果然起出了好几包的毒品，还有吸食器。这女子本身是一个通缉犯，她跟警方说，她已经患有乳癌第三期，为了要减轻疼痛才会吸毒。床头厕所红包袋，一包包白色粉末，东藏西藏。警方接获线报，前往女子家中搜索，现场查获毒品吸食器及安非他命。啊，我没有，你要我拿什么啦？我让你看到那一小包啊。啊，要你吸。啊，就一点点啊。一定要收到就对了。不是一定要收到，那我现在就是已经收到，就是这些东西，叫我交什么？没有叫我交什么啦。远警查到哪，女子承认到哪，剩下的毒品通通不肯拿出来。不过远警仔细搜索，每个角落都不放过，果然找出一级毒品海洛因，让女子百口莫辩。嫌疑人啊，他自称啊，因为啊患有乳癌的第三期啊，所以必须要使用海洛因啊来减轻他的一个病痛。51岁的乔姓女子有恐吓前科，是一名逃逸已久的通缉犯。供称因为患有乳癌第三期，才会想依赖毒品减轻身体疼痛。不过毒品终究是毒品，罹癌应该是好好养病治疗，而不是以身试毒。记者颜荣、于承轩新竹采访报道。